让你们物业经理出来，今天必须给我们一个说法。出来！行了，一个一个说。乱哄哄的，能解决问题吗？有什么好说的？你看看他们都干了些什么好事儿啊！让他速度无归，赶紧出来，平常不是厉害的很吗？让他们出来！走！后退！不许闹了！大哥，哎，过来。兰长，哎，我到里面看看怎么回事。 我们也不是，再往前我都不看交，告诉你们，你凭什么拦我们？你算哪个错？我是新桥派出所的民警，你是我在哪根葱？我告诉你们，不管因为什么原因，你们现在这个行为那就是违法的，明白吗？我看你跟他们就是一伙的啊！就别怕他，别怕他，想解决问题就好好说啊！ 你们怎么吵吵闹闹的？能解决什么呀？我们好好说过，没用。你们几个是业主代表是吧？是。那你们说说，到底怎么回事？大概半年前，我家的水压就出现了问题，那个水流细得跟牙签似的，别说洗澡冲厕所了，就连我们喝水都成问题。刚开始我以为我家住顶楼啊，水压稍微小点，也说得过去。后来我打听了一下。 我们整个小区几十户人，不管是顶楼还是底楼，都存在这个问题。找了他们好几次，他们就是不管。对，我们找了好多次，一点用都没有。张警官，你不要看我呀，他们不交物业费，我们也没办法。那你们为什么不交物业费啊？警官，不是我们赖着不交，是他们的工作做的实在是太差了。你们到小区去看一下就知道了，规划好的绿化带现在全变成了停车位。 停了好多外边的车，反而我们业主的车没地方停，好好一个小区搞得跟停车场似的，而且是利用我们业主的利益为他们自己赚钱。还有，上次小区里修管道挖了好多坑，管道修好了，坑没填上，都半年多了没人管，小区里这么多孩子跑来跑去，出了事儿，那算谁的？还有呢，我们那楼的外墙脱落，让他们修，他们让我们去找开发商。 结果半年过去了，一点动静也没有，还是我们业主自己安的隔离带，可是我们进进出出的，总是提心吊胆。我想请问一句，你们不交物业费，我们拿什么解决？啊，我们拿什么解决？你没服务，我们交什么费？那说来说去还是你们业主不交物业费不对啊！你知道什么就是我们不对了，你试探一伙是吧？坐下，坐下。 你这招来我看过了，警院学刑侦的。为什么分到我们所？刑侦队今年没有名额了。你倒是挺直接的，当警察的都想进刑侦队，这没什么好掩饰的。不过所长您放心，不管是在刑侦队还是在派出所，我都会做到最好。王吉祥。 你记着你今天说过的话。其实派出所也是很锻炼人的，只不过有件事我不太明白，你刚刚为什么把杜三儿就那么给放了？怎么？你是觉得自己辛辛苦苦抓来的人，就这么被我放了，不服气？也不是，那是什么？是，是不服气。周警官说是杜三儿给他报的信儿。 证明他跟那两个偷电瓶的不是一伙的，可我亲眼看见那个人把电瓶给了他。你不会再怀疑老周吧？不是，他可能也被杜三儿给骗了，不然杜三儿为什么要一直跑？至少也得好好审一审。逻辑上听着没毛病，可是我们干民警的，除了会逻辑分析，更多的还要靠经验。这个你以后得慢慢学，没事多找老周请教请教。 我请教他。嗯，现在呢，事情已经基本清楚了，啊。王经理是吧？对，王经理，给你们两个月的时间把业主反映的问题解决好。你们呢，你们也赶紧把物业费交了，这事儿就算是了了。行不行？只要他们能够把我们的问题都解决了，那物业费我们肯定交。嗯，对，解决问题。你呢，你也表个态。行，没问题。那好，就按照刚才说的，一会儿你们双方签一个和解协议书，这事儿就过去了。
好吧，可以，没问题。哎，不对啊，那你们水压的问题还是没解决啊？哎，就是，正呀，这他们这就水的问题，对，水的问题啊。那水的问题怎么办？要不这样，我帮你们去看看吧。我刚在网上搜了一下水压小可能存在的问题，咱们排查一下，万一好了呢？行，走，走，走，谢谢警官。那个警察同志，你看啊，水压问题呢，就交给我们物业去解决吧。 现在外面天那么热，就不麻烦两位警察同志了。不麻烦，这是我应该做的。走走走走走走走，我们现在就去。现在就去，现在就去。走，走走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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
这玩意儿是谁装进去的？是不是你们搞的鬼？哟，我就知道是你们搞的鬼！张队，现在怎么办？赶紧追呀！拦着去！哦，哥，站住！我站住！别跑了！站住！站住！有话好好说！别打架！哎，别跑！拦住他们！拦住！拦住！干什么？哎，别打架！哎。